WSBO 季后赛第二天，电信台电的季军战，两队经过前一天互探虚实，今天一交锋，战况就白热化。首节打完，两队15-16难分轩制。第二节一胜在手的台电似乎调整的比较快，张世杰、张嘉玲单节分别攻下6分，成功拉出攻击气势。半场打完取得40-33的7分优势。电信这边，柯孟盈教练快速检讨球队缺失，重点在于防守不确实。下半场很快对症下药，更积极的对位让对手倍感压力。台电第三节攻击力骤降，命中率剩3成多，只拿下9分。电信则是海冠19分进账，瞬间把分数反超。三节打完52-49，重拾上风。第四节，电信持续主导战局，黄鸿英、王丽云、刘家伟、谢佩君轮流得分，四人全场都有双位数收获，更让台电追赶无力。中场电信68-60扳回一城 ，WSBO 的季军谁属就要等到星期天的最后一战了。至于冠军战部分，台元能否挡住国泰的连霸美梦，那可是说的比较容易。虽然台元的第一节以21-24紧咬比数，甚至第二节单节比分还跟国泰拼了个11-11平分秋色。不过半场结束还是32-35，台元小幅落后3分。第三节，国泰攻守开始加温，几次快攻加上篮下强打，让两队分数慢慢拉开。但可也不是会让台元放弃的距离，利用张西方的速度，第三节尾声，台元又把分数守住在45-51的5分差。无奈，无论台元如何追击，这两队的分数差距似乎就像是被国泰套上了结界防护罩，没有办法扳平。最后，国泰就以62-57赢球，拿下2连胜，继续连霸，国泰王朝还是牢不可破。外电新闻综合报道。